家好，我是观鸟人。我们上一集跟大家介绍外来种加巴哥还有白巴哥对台湾生态的危害，像跟大家介绍外来种加巴哥他们入侵葡萄园，然后造成农民的千万损失，也因为外来种加巴哥还有白巴哥的关系，所以我们已经危害到台湾的二级类保育动物台湾冠巴哥。我们也告诉大家为什么这两种鸟类会逐渐的变多，还有要怎么去避免外来种的数量的增加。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那记得点右上方的精选看看哦。而这一集呢，是要来跟大家介绍要怎么去分辨外来种加巴哥、白巴哥以及台湾的二级类保育动物冠巴哥。其实我们有四个方法可以判断，我们可以从鸟的嘴巴、喙、身体颜色、眼睛周围的裸皮，还有嘴巴上方的羽处这四个方式判断。那第一个呢，是要来跟大家介绍喙的颜色还有羽处。我们可以看到外来种加巴哥还有白巴哥呢，他们的喙呢都是黄色的，而且羽处比较不明显。而冠巴哥的嘴巴呢是象牙白，而且羽处比较多，比较明显。所以我们可以从嘴巴颜色还有羽处呢来判断这个呢是不是台湾的冠巴哥。那第二个呢是透过身体的颜色还有眼睛周围的裸皮来判断。我们可以看到冠巴哥和白巴哥身体和眼睛周围的颜色呢都是黑色，但加巴哥的身体呢是红棕色，而且裸皮呢是黄色的。所以我们可以从身体颜色还有眼睛周围的裸皮来判断这个呢是不是加巴哥。所以我们分辨外来种加巴哥、白巴哥还有台湾的二级类保育动物冠巴哥的时候呢，如果看到身体是红棕色的，而且眼睛周围的裸皮呢是黄色，那它就是加巴哥。那如果看到嘴巴呢是黄色，身体呢是黑色，那它就是白巴哥。最后，那如果看到嘴巴颜色呢是象牙白，然后嘴巴上的羽处呢比较多的话，那它就是台湾的二级类保育动物台湾冠巴哥。所以大家以后呢看到巴哥的话呢，可以透过身体颜色、嘴巴颜色、眼睛周围的裸皮还有羽处这四个方式判断。 OK， 谢谢大家聆听。那大家知道现在要怎么去分辨冠巴哥、白巴哥还有台湾的二级类保育动物冠巴哥的差异了吗？那如果你身边人不知道他们是三只鸟差异的话，那记得分享出去给我们看，让他们知道我们今天的内容。谢谢大家，那我们下次再见，拜拜。